哎，你现在跟介绍一下啊，这个是我的表妹，啊，她叫周冰，现在呢在我们学院当老师。你好，你好。哎，我表妹啊，她可是位才女啊。哎，她几岁？你老婆怎么还没到？哦，刚才打电话了，时间差不多，我过去接她了。适配了。哎，老婆，这怎么回事啊？老婆就是老婆，不是你朋友吗？哎，你不是跟我说她不是？你问我她有没有女朋友，又没问她有没有老婆。 你是多认识个人吧，什么多个人脉嘛。哎，我就笑话你啊。哎，老袁，我们曾经尝试不顾一切肤浅的快乐，才会一不小心的让成长偷走了什么时光过客。 还来不及去，从学校到酒店就几步路，你都能在这绕这么久，总是恨不得把你守护着。You are my pretty sunshine，没你的世界好好坏坏，只是无谓空白。答应我，那天走失了。 人海，一定站在最显眼路牌，等着我。我这次回国呢，主要是想为公司在国内聘请一家长期合作的律所。不知道各位有没有在法律界有影响力的朋友，能帮我推荐几家上海知名的律所？老赵，刚才大堂那几位，就是因为学院捐赠的校友吗？听说他们是以律所的名义捐赠的。没错。 袁向和律师事务所，三个合伙人都是长华法学院毕业的，都是长华的校友。没错，是的。殷总，如果想找长期合作的律师事务所，袁向和倒是个不错的选择。那就有请赵院长引荐一下。没问题啊。<笑>你都跑去哪儿了？ 不是说好不要乱跑吗？又不给我打电话。真是让人怀念啊，好久都没见过这种场面。哎，居然还是他呀！哎，想当年我们法学院多少才女佳人啊，喜欢她的不在少数。可她偏偏选了个外系的。我说她选外系的嘛，倒也不错，弄个什么系花什么的，是吧？才能配得上咱们法学院头等才子的身份，是吧？ 可他倒好，哎，找了一个各方面都没什么特别。这种事情如人饮水，冷暖自知啊。哎，没事。欢迎一对新人啊！师兄好，社长好，好的不得了。你好，赵同学，好久不见了，十分想念啊，殷太太。 哦，殷太太，哎呀，没想到在这里见到你。你不是跟应先生一块回国的吗？哎，我是大商公司的董事长林祥和，你还记得吧？去年啊，多多承蒙你和殷先生在美国对我的照顾，这次你们咸康里回国呀，我一定要好好的尽地主之谊。不能让你吃在这么多人面前。很抱歉。 他以前都是你认错人了，认错人？你开玩笑吧，殷太太。不好意思，这位先生，你真的认错人了。回来，对呀，学校发生了这么大天翻地覆的变化。英总，英总。 林董，哎，林董你好，你好，正想明天就拜访你，没想到在这儿遇见了。哎呀，英总啊，我能见到你真是三生有幸啊！太客气了，哎，英总，这个是英太太吧？刚才啊，我说她是，她非说我认错人了。哎呀，林董是有点像，不过我太太正在瑞士度假，您的眼力可不如以前了。啊？啊，我也觉得她不太像。 啊，对不起，小姐，我认错人了，抱歉，林总，我正要陪徐小姐领导去吃饭，明天我们再约。那好的，好的，好。
哎，您忙您忙。数学系那个著名校友啊，得了3000万。哎，抱歉抱歉，又抱歉。包房已经安排好了，请大家跟我来。哎，这边这边这边，大的大的，来，走了，来，吃饭了吃饭了。走，好好想想，回家怎么写检讨。一个人到处跑，时间到了，也不主动给我打电话。我想和你说一下在美国的事情，雨辰。就是他。嗯。回去再说。哎，现在想想啊，海鼠赵亮那小子，怂事最多。网恋、异地恋、小姑娘哭天喊地追楼下了，那叫一个热闹。还真给咱法学扔面儿，这事儿你还记得啊？我一直以为那小子洗白洗得挺成功的呢，整个一完美美国律师的形象。你可别逗我，我跟你说，这哥们儿啊，他就是到火星上去，也改不了他那夫人面膜啊。跟小姑娘视频，变态，变态，男青年，变态，变态。我告诉你啊，嗯，这儿还有一个我们法学院的一个经典案例啊，就是我们的何大律师的老婆。我们法学院也是一个经典的案例，有吗？有啊，我记得呀，当初呢是陪我们何以晨这个上课的时候啊，结果呢被我们的老师点名叫起来回答问题。当时呢我们的周教授就问说，你这案子你该怎么判呢？我们的何夫人你知道怎么说吗？说全都给我抓到牢里去。是你们之间的吧？你不知道，你很出名。出名？你是周教授的经典案例，但每带一届学生都会讲。是啊，后来啊，还有一个师弟，他跟我问过雨辰，说你就是那个要关别人的女生的男朋友吧？那个时候啊，你已经在美国了。来，你这秀恩爱的真讨厌。啊，这都冷场了，来来，伙计，为我们逝去的青春啊，大家举杯，干！来，干一杯啊！来，干！哎，没干。你老怪人家，不是小姑娘，我去洗手间。那这还没喝呢，你就去洗手间啊？来，咱们去，来，行，来。何以琛，就让他不敢，应先生才是名扬四海。你怎么不好奇我为什么知道你的名字？院长打电话，要求我们介绍一单大生意，明天到律所交谈。边所的应总，你怎么知道的？我刚才碰见他了，我们很愉快地交流了一下，应总也提起了关于跟我们律所合作的事情。啊，哎呦，这可是一个超级大客户啊！啊，哎，我们是不是应该干一杯啊？啊？我说师妹。你不能光吃菜不喝酒吧？你老公刚接那么大个单子，你怎么得端起酒杯喝一杯吧？来来来，我们一起来！来，祝律师事务所更上一层楼！来，夫妻恩爱白头到一生牵手到白头，夫妻恩爱两对眼，一生牵手到白头，叫什么？喝！
随着微风住进了美梦，你笑着躲在我心中，不要烟火，不要星光，只要问问内心的想法，在我的世界可有个角落，他也这么心里不曾懂的远方。也许我是一道微光，却想要给你灿烂的光芒，宁愿让我受伤，在黑暗的夜晚静静的为你去孤独的照亮，就让我是一道微光，能让你拥有灿烂的锋芒，在寂寞的时分无论飞向何方。